是凤凰，这是一只低贱的孔雀。我不是孔雀，我就是凤凰。花人绝不会出错。啊 你没事吧？今天我就要好好教训你这个贱人！敢还手，看你是想死是<吧>！我你走开！手链还给我！啊、偏不！像你这种下贱之人，你想要的东西，我偏偏一丝一毫都不给你！啊 凤凰的气息。 手怎么这么热、啊？ 受伤了，是他欺负你？你是谁？我父亲是魏尚书，你要是敢碰我的话，父亲饶不了你！别别别别别杀他！ 姐姐，不要害怕。姐姐，你是不是因为我没有认出你来，所以你在生我的气？姐姐，啊，别过来！姐姐，我只想带你回去啊，姐姐！别别过来！姐姐，我说了别过来！姐姐，姐姐你不要怕，你听我说啊，姐姐。姐姐，我要带你回家啊。姐

姐姐，有我在，没有人可以伤害你。我根本就不认识你，你不要逼我了。姐姐，住手！魔头，受死吧！你在干什么？你明明知道他伤害不了你，你为什么要杀死他？因为他在你的面前叫魔头。我看你不是魔头，就是个疯子。